早上起来喉咙痛、喉咙痒，过后喝了这个 KO 过后，马上不痛不痒了，咳嗽也减少了很多，很舒服啊。过后过了1个小时、2个小时、3个小时也不痛了，但是咳嗽有，但是非常的少。过后下午的时候又再吃多1包，再更加的减少了咳嗽。